嗨，大家好。现在呢，我已经开车出来啊，走在我们祈福新村缤纷汇1期旁边的这条祈福隧道。从这边呢，我就准备开车，就在番禺这边呢，简单的转一转啊。主要是为了测试一下我架在挡风玻璃上的相机。一个呢是 GoPro， 就是我以前经常用这个相机来拍摄我车前看到的风景啊、路况等等。但是呢，一直有个遗憾，就每次我在拍摄这样的一个车前的风景的时候呢，遇到的一些好看的风景啊，或者是突发的一些事情，就想跟大家简单做一些介绍的时候呢，都是因为这个 GoPro 因为架的挡风玻璃上离我稍微有点远，所以呢收音的效果比较差，再加上这个车内的发动机、空调的这些轰鸣声啊，基本上来讲就没有办法拿到一个好的收音的效果。那么也就是说呢，出于无奈啊，每次拍到路上的风景呢，都只能放弃说话，最后呢后期的时候呢加上一些音乐啊，但有时候这些音乐也很难找，因为在网上呢大部分的音乐都是有版权的啊，就是你要找到一些不需要版权的音乐，其实也不是一件容易的事，所以这一直是让我感到有些沮丧的事情。那么今天呢，我在我的挡风玻璃上还挂了另外一个相机啊，这个相机呢就是我新买的 Insta360X3 的这个相机。那么这个相机呢，我因为前几天测试时候，大家也可以看到啊，我另外买了一个外置的蓝牙无线麦克风，虽然呢是一个比较简单、价钱也不贵的一个小的蓝牙麦克风。结果呢，跟它配对成功以后呢，我已经尝试了在外面骑行，那么有几次我都试用了一下这个麦克风啊，我就感觉，即便是在外面风噪很大的大马路上啊，就大车经过时那种呼啸而过的嘈杂的环境里面呢，它还是能够收听到我说话的声音，相对比较清晰啊。我个人觉得呢，基本上达成我自己想要的这么一个效果。那我今天呢，再来做一次测试，就是我连上这两个设备啊，就是用这个360相机放在车窗玻璃，然后呢，我胸前就开着这个蓝牙麦克风，再加上呢，我的右侧挡风玻璃上啊，一贯的放着这个 GoPro 相机来做一段的拍摄。那我今天呢不会走远啊，只是在这个附近呢随意的拍一段。重要的呢是测试一下我在开车的同时啊，在这样车厢里头的一个环境里面，我用这个蓝牙的麦克风，我说话声音呢是不是清晰？如果可行的话呢，将来说不定开车出行的时候就可以以这样的方式啊，来做一些路上的风景的分享。也可以跟大家在车上呢聊聊啊，这是我自己的一个初衷。左前方呢就是新建的一个商业街区，叫万博中心。但我呢先往前走一段啊，等一会儿回过头来呢，再看看能不能从万博中心里面穿行一下。这条隧道里面还有一些壁画啊，岭南水乡。前方呢就是最近刚刚建成没有多久的这座大立交啊。到了这边呢，我才发现啊，其实右侧这条匝道还没有开呀。从右侧呢，如果开了以后就可以去到万博中心，但也无所谓啊，我继续往前走一走。现在呢，我向着番禺大桥华南干线的入口这边呢行驶啊，但是我今天并没有想要进到华南干线去，所以我会从它右侧的一个小路呢掉头回去。
我的右侧这边呢有一个楼盘叫广地花园啊，相信老番禺人呢没有人不知道的啊。当时还曾经是一个明星楼盘，但现在呢已经没有往日之勇了。在前面呢就是星河湾，番禺这边更加知名的一个楼盘，它更是一个墙内开花墙外香的一个典范啊。因为在上海说到浦东的星河湾，说到闽河的星河湾呢，就是都是豪宅啊，以这样的一个面貌展示在大家面前的。既然来到了这边呢，我就右拐到这条河边啊，去走一段，再掉头回来吧。我的右侧呢就是星河湾啊，番禺名盘。走着走着呢，这边应该是到了华南新城了啊，开到人家小区里面去了。那既然来了，就到里面去转一转吧。全名叫和生华南新城。这个楼盘呢，也是番禺啊比较早的一个有名的楼盘。你看啊，这边有个华师附中番禺小学，华师附中呢是广州数一数二的名校，所以现在呢，这些发展商啊，就尽量的把这些有名的学校呢引进到这些小区里面啊。我相信呢，大家很多人买房子也是看重这样的一些教育资源吧。在番禺地区呢，就是因为可能它这边土地资源也是比较丰富的啊，而且有很多的水道，有很多的河流，风景都不错啊，绿化呢就更没得说，所以从居住环境来讲呢，应该是得天独厚的。再加上呢，因为这里毕竟偏离市中心，它还是一个相对来讲土地价格比较便宜啊，房价不是特别高的地方。这条叫星光大道西，现在呢就转到了一个正确的路上来了。这条林荫道非常之美啊。左前方呢就是番禺大桥这个收费站啊，大大的写着4个字“实在广州”，但是大家普遍认为啊，实在广州应该讲的是实在番禺啊。就像广东菜啊，就粤菜，它的正宗不是在广州，应该是在佛山，应该在顺德一样啊。现在呢，已经进入到万博商务区了啊。就在这一片新的街区呢，开车闲逛一圈。自从这个万博商务区建成之后啊，就使得番禺呢有了继广州的天河逐渐形成之后啊，第二个比较新的商业的一块街区。那么也一洗呢番禺这边的留给大家的一种老印象啊，就是乡村地带的这样的形象。
现在呢，经过一条其实是掉头的隧道啊，就可以回到刚刚来的这个方向，再回到番禺大道去啊。现在左侧的这条快速路呢是刚刚完成的啊，就前1-2个月的时候，这边还是封闭的一个状态。看到这个右侧呢，还在保留着番禺的一些旧的风貌。现在我行驶的这条路呢，应该是南大干线的一部分啊，但是对面呢，你看到去到大石的那个路啊，还没有通，应该已经建成了，很快就要通了啊，相信就在这1-2个月就会通了。这样呢，可能就意味着南大干线彻底贯通。据说将来呢，这条南大干线西面呢可以连接佛山，东面呢可以跨过珠江连通东莞，是一条不折不扣的大通道。通过这个立交呢，就非常容易的转到番禺大道向南的方向了。现在呢，又回到了番禺大道上啊，又一次正对着左前方的万博商务区。从这里呢，就右转，再回到金山大道。经过星光快速啊，右侧呢就是金山湖啊，现在是一个公园，我经常到里面去骑脚踏车。现在呢，已经回到了祈福新村边上的这些呢，就是缤纷汇的高楼了。我看了一下这个时间显示呢，
第二个29分钟也即将告罄所以呢，大概拍了接近60分钟的视频。